喂，你这人怎么躺在地上？这样多危险啊！关你什么事啊？有本事你就压过去啊！你这人怎么这样？你快点起来，我要过去。哎，我认识你，你不是那个会修车的小女孩吗？是啊，就是我。你帮我看一下我的车吧，一发动起来声音很大，我都不敢开，而且下面还漏油。你去发动一下，我听一下声音。声音是从下面传出来的，就是这个位置，还漏了好多油。你导航小阿兰修车，把车开到我们店里去吧。要不就在这里修吧，这么大的声音，等一下把发动机开坏了。也行，那就在这里修吧。我先把车拖到安全的地方去。我打算先拆轮胎，然后再拆正时盖子。机盖拉一下。现在开始拆机脚，拆之前要先把发动机顶住。轻松拆掉一个机脚。老板，过来帮一下忙。好的，来了。我搬着装紧器，你帮我在下面取一下皮带，把扳手套上去，可以取皮带了。现在把千斤顶放低一点，把皮带盘露出来。打不下来，用另外一种方法，把螺丝刀插在刹车盘里面，然后上车，踩离合，挂5档。现在再用这2个加长的工具再扭试一下。哎呀，这个螺丝太紧了，拆不掉，螺丝刀都弯了。现在再换最后一种方法，现在不要接杆，直接套上去，然后用黑胶带把扳手固定起来。现在我去启动，用马达的力量把曲轴螺丝拆掉。老板，你出来一下。车里好热啊。刚刚我打算用马达的力量把曲轴螺丝松掉。现在我去启动。看看螺丝有没有松掉，哇，已经松掉了，还是这个方法比较管用。把皮带盘拿掉，这个电线拿不掉。哇，你的发动机好脏啊，这些都是积碳，如果掉了就很容易堵住滤网。这个是水泵，发电机也需要拆掉，把壳子拿出来。这个拆掉之后就可以看到是哪里坏了，曲轴转起来很正常，没有发现什么问题。链条也比较紧，就是滤网有一点点堵，问题可能还是出在这个盖子上面。这里面有一个机油泵是动来动去的，声音很有可能就是从这里传出来的。我现在用电动工具测试一下，你们听，就是这个声音。老板，现在车里面是不是凉快很多了？对呀，你这个遮阳伞效果确实不错。你下来看一下呗。你的车问题找到了，就是这个机油泵坏了。那就换一个新的吧。可以，但是没有质保，因为你这个车的发动机油泥太多了，这次拆掉又脱落了很多，很容易把机油道堵住。要么你就只有大修，把发动机拆下来清洗干净。没有别的办法了吗？没有了。这个很难做出选择啊。你说换机油泵能解决问题，但是没有质保。如果大修发动机的话，最少要5、6千块钱吧。哎，我也不知道要该怎么办了。他这个车就是平时用的机油太差了，或者就是长时间没有更换机油，所以我们平时换机油的时候，好一点的机油1万公里换一次，差一点的机油5000公里换一次。你们可以关注我，以后有修车的问题都可以问我。大家好，我是小兰。今天我们店里面又招了个人，不知道他技术怎么样。猴哥，你查出来是什么问题了吗？我先看一下跳不跳火。点火，点火，我都看到了。我再看一下上不上油。拆油管要先把这个档位板拆掉。这个衣服不知道怎么回事，越穿越长。猴哥用手把回油管堵住了。小兰师傅，钥匙开一下。我靠，压力好大呀！小兰师傅，有火有油，会不会是正时不对？机油盖拧开能看到气门在跳动，说明正时皮带没有断。会不会是正时皮带跳齿了？那你就拆开看一下吧。把空调和发电机的皮带拿出来。小兰师傅，能不能帮我把车顶起来一下？面包车是最难顶的。
猴哥，你为什么不留长发？我感觉你长发好看一点。我不留长发，我头发经常出油。头皮容易出油，可能是清洁不到位导致头皮油脂堆积，时间久了可能会堵塞毛囊，还有可能会脱发，就像节气门一样，需要定期检测和清洗。你去做一个毛囊体验看看吧。那我要到哪里检测呀？你点我评论区置顶链接就可以领取，全国都能预约。我这个是应该去看看。小杨师傅，用螺丝刀帮我把喷头顶住一下。拆吧。呀，松了。看一下皮带松不松？就是皮带有问题，你看皮带这么松，都快断了。哎呦，这个张紧轮都坏了。再看一下张紧轮，这个是张紧轮坏了，怪不得打不着，这个就是皮带太松了，正时跳齿了。猴哥，安装这个正时皮带有没有什么技巧？有啊，皮带上这个箭头是顺时针转的，千万别装反了。凸轮轴这个点要对着这个箭头，曲轴也是一样，对着这个箭头。还有装张紧轮有一个技巧，主要就是这个弹簧，弹簧卡上以后，张紧轮会自动张紧，这样装皮带就不好装了。在没有装皮带之前，先把张紧轮撬回去，然后把螺丝扭紧，这样装皮带就轻松了。皮带装上之后，再把这颗螺丝松掉。如果不够紧的话，再用螺丝刀撬一下张紧轮就可以了。正时皮带不能装得太紧，像这样就差不多了。猴哥技术还是不错的，给我们修车人点个赞吧。小兰，来修一下这个车。这个是联动杆坏了，喷水试一下。电机也坏了。猴哥，拿个东西来撑一下。他这个车我还没修过呢。这种车比奔驰、宝马还好修，你去把雨刮打开一下。没电。都没有电。这个是机油吗？塑料，这个电机肯定烧了。现在把雨刮电机和联动杆一起拆下来。我录了1年的视频，这是第一次录拆雨刮器。以前没修车的时候，看到雨刮器来回在玻璃上刮，就觉得好神奇。修车后才发现它的原理很简单。今天这个视频你们就可以看到雨刮器的工作原理了。其实这种车的雨刮器比较简单，像标致车的、老别克的就有点难度了。光阴就像那流水。这个是不是比奔驰、宝马的还要好修？我直接接在电瓶上试一下，如果还不会转的话，就说明是电机坏了。这根黑色的接附节。现在要开始啦。小兰，来把这个车洗一下。来了。这个车这么脏，怎么洗啊？老板不是买了新的洗车机吗？这是我们老板刚买的德国卡赫洗车机。洗车机有2个轮子，拖着就走了，直接接自来水管就可以。有2个喷头可以选择，一个是高压钻圈的，另一个是扇形的。这个车挺脏的，应该是刚从工地回来，车上的泥巴轻轻松松就冲掉了。这是我们老板的私人洗车机，平时就洗他自己的车。喜欢自己洗车并不是因为洗车店贵，而是自己亲手洗干净的车有一种焕然一新的感觉。反正就是一种乐趣，这种网格也是轻轻松松就能冲干净。这款洗车机的压力最高120帕。不伤车漆，无死角清洗，噪音还小，长时间运转不发热也不停机，平时也可以用来冲冲地、浇花。泥巴冲掉之后再喷一点洗车液，用毛巾擦一下，再放上高压扇形喷头，最后再全车冲洗一遍。这个车洗完了，洗的还挺干净的，这是前后的对比效果。然后把喷头放回原位，管子收起来。现在再试一下，如果会转的话，说明电机就是好的。没反应，起火花了。这2根线现在特别烫，说明这个电机内部短路了。现在再试一下新的，新的没问题。这个就是雨刮器的工作原理，赶紧装上。身高不够，凳子来凑。把这个螺丝扭紧，机盖放下来，喷水试一下，会喷水就没有问题。给它换一个新的雨刮片。雨刮片是需要调整位置的，放最下面的位置，然后扭螺丝把雨刮片压紧。这个保险丝还需要换一颗，这个2和3都是雨刮器，这个保险丝已经断了，换一颗就好了。刮一下，可以了。可以了。我是小兰，今天我修了一个这么大的车，你们喜欢看我修车的，记得给我关注。